迎收看关键时刻，我是张道和。中东的12日战争，我们一直说中国跟俄国没有插手，所以伊朗才被打得这么惨。但现在情况完全翻转，原来中国它早就介入了。你看到外国媒体报道，原来他们捕捉到在波斯湾，中国出动了2艘最先进的电子侦察船来监控美军的一举一动。但怪是什么？当时美国去轰伊朗的时候，不是说他进去跟出来完全没有受到任何的攻击吗？那这个电子船来这边是在干嘛呢？联席会的主席凯恩上将今天给了我们的答案。你看到他说，为了这次伊朗轰炸事情，为了怕情报外泄，他特别全面采取反侦措施，包括使用假讯号导引敌方侦察船误判攻击的轨迹。这句话我心想，是针对伊朗吗？不是说伊朗的雷达已经完全被打瞎了吗？后面才是重点。他说，透过地面跟卫星的监控系统，掌握解放军舰艇的即时动态。所以他上面讲的这些反侦措施、假讯号、侦察船、攻击轨迹、地面跟卫星系统，全部都冲着解放军而来。而解放军，而中国他们完全无能为力。我们千万别忘了，这一次美军还有一个声东击西的战术，除了从美国本土飞到伊朗去打击之外，还有另外一批是飞到了关岛的 B2。这代表什么事情？这代表美军缜密的战术，除了对伊朗进行打击之外，他更把中国、更把解放军当成他的假想敌。好，我们现在介绍今天的来宾，第一位时事评论员张宇轩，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姚慧珍，大家好；航太博士傅鹤龄，上午好，大家好；专业专家林廷辉，大家好。好，最后一位是全球防卫杂志采访主任陈国敏，大家好。宇轩，我们刚刚特别提到中东12日战争，我们前几天都讲中国跟俄国没有帮忙啊，现在情况大逆转，中国真的有帮忙，但帮忙到什么？我帮到我无能为力了。照很多人都以为呢，以伊战争当中，美国投下这致命的一击，结果没想到中国跟俄罗斯呢完全没有角色。结果现在发现不对，中国想要有角色，但中国的角色呢，却变得是我们台语俗称一句话，叫做“目睭紧紧人上中”，只能看。然后不知道该怎么办，也不知道该怎么做。为什么会这样讲？你说宇轩不对啊！来，当天在轰炸这个午夜之锤的行动的时候呢，是不是派出了非常多的 B2 以及 GB57呢，进行所谓的全方面的打击轰炸，还有战斧飞弹？但其实，在波斯湾啊，一个小小的角落里面，有了2艘中国最先进的815A 型电子侦察船。为什么我说它是把旧金吉两兄弟人造了？它的功能啊，就是拿来看的。拿来看的，负责监控了，包括最先进的雷达，以及光谱，以及频波，以及甚至卫星系统，全方面号称它都可以侦收到。那我就请问一下，即便你看了，它要征收了，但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啊，不对啊，伊朗还是被炸啦，对不对？那伊朗还是没有提前得到这告知啊。B2不是说一进去出来都没有人发现吗？所以最后面呢，变成是你从头到尾在那边看，在那边看，就摸听转金条，你被杀了魔爆条，根本都没有。最后看到新闻说打完了。对啊，打完了，但你也没征收到什么啊！来，各位，你仔细看啊，这整个从头到尾的布局，为什么他们根本征收不到？因为第一个，美国知道你在这嘛，你躲在波斯湾，对不对？815A，对不对？815A，然后我美国说什么，我就刻意的第一个用假讯号，什么意思？我就利用这个电侦机哦，电站的一些系统，让你误以为，搞不好他侦测到的是什么？可能搞不好飞机往这边飞，他误会了嘛？你没有办法掌握到他真实的，因为他给你看到的，你收集到的数据都是假的。对，这第一个。然后呢，让敌方的侦察船，你看哦，引导敌方侦察船，我觉得这句话就有意思。凯恩讲的是谁啊？当然是中国嘛。对，就你中国的侦察船在这边，因为他跟各位你不要误会哦，中国跟伊朗啊，在2025年他们有一个 BELT 计划，什么意思？就是说他可以同步的把一些他所侦收到的资讯直接传给伊朗，所以理论上你以为这是中国的，其实就是伊朗的，代表你看不到嘛。那透过地面呢跟卫星的全面监控系统呢，掌握解放军的舰艇即时动态。所以这句话是什么？我早就看到你了，你在哪里？你跑到哪里？你躲到哪里？你早就被我盯着的。不会，你以为你在阴暗的角落窥视着我，事实上呢，在我眼前，你跟裸奔没什么两样，好不好？裸奔仔啊，就发现说啊，裸奔，中国在那边裸奔，所以呢，为什么他们说完全没有用？但是这是中国账面上他跟你讲的数字哦，强大的讯号情报能力、拦截能力、即时侦测雷达波、讯号呢，以及其他的电子系统。解放军呢最强大的，我们讲了，它的征收的部队之一就是这个所谓的电侦舰。但最后面发生的状况是，
第一个，它飞行轨迹也被误导了，否则我们昨天是不是讲说中国双航母、山东辽宁号全部都开出来，对，去那边等那个 B2，就后来发现一梦空一场，就人家跑到关岛去，根本没有要干嘛，对不对？那再来的是它对于它的相关的拦截的，它也会释放一些错假讯号，让它收集起来，最后呢，它就会收到一大堆乱七八糟无用数据，变得是很复杂，而真实它真正应该要收集的呢？根本没让你查到，对，这才最可怕的地方啊！所以他这次看起来，这一套战术，这套我们说很缜密的战术是在打伊朗，没有，他真正的假想敌是中国。你今天在旁边，在所谓偷窥我好了，或者是想要偷我的相关的战术，想要偷相关的情资，甚至我直接把我比尔实力跟你讲了。对，赵娥反而变成什么，你知道吗？中国本来想要趁机讨便宜，去收集你美国的情资，就反过头来是你中国自己的底细全部都露在别人面前，让人家发现说你就是查不到嘛。而且你看啊，川普讲的话，我们讲的一句比一句，跟他的炸弹一样重锤。他是不是讲说伊朗大家都在讨论说12天之内呢，他整个战略现在都削弱，对不对？大家不禁会怀疑说，哦，那下一个目标是谁？下一个目标不就是会对准中国而来了吗？因为当 B2 这样子轰炸，你不要觉得是只针对伊朗，我就请问。对于北京，可不可以从事这样的操作？你一样的是征收系统啊，因为伊朗所有用的都是你中国的啊。对，那你找不到，那代表说我可以如入无人之境啊。而且比尔可以完全飞越半个地球了。对啊，那再来就是说战斧飞弹为什么要与时同时打击？你如果仔细观察，你会发现战斧飞弹在这一次的标的上来讲，战略上的想定它是比较次要的，但等于是说我未来都可以透过这样的一个战斧飞弹，因为为什么？来，各位，一艘潜艇，对不对？可以搭载154枚的战斧飞弹。再来第二个，它的射程高达1000英里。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等于就是说，你如果想要进犯台湾，你所有的范围的覆盖面都会在无声无息当中，在我的打击之内。所以你想想看，结合战斧，结合它的 B2，结合它的 GBU57，传递了一个概念给中国，一个警告，意思就是说，你现在呢想要对台湾海峡呢，一旦有发生任何的威吓，甚至是实际上的武力行动，因为习近平说了嘛，2027年要接管台湾嘛，我美国同时间在你不知不觉当中，我都可以对你进行全方面的反击，对，这才是最大的重点啊！那你想想看，你是中国的话，你会不会为之恫吓？我今天搞不好我这个脚才咔在挡截鸟哦，才走出一步而已哦，马上奇奇怪怪的东西都有可能飞过来，因为你的一举动都在掌握当中嘛。对不对？所以它表明什么？中华人民共和国对西太平洋没有任何所有权。为什么？因为全球都在美国的。所以这次轰完之后，它完全就是威慑中国。对啊，那都在我们讲都在美国的打击覆盖范围之内。但是你想想看哦，伊朗这时候一定会开始想要找战犯。为什么？不是，他不是认一个大哥而已，他认2个大哥。对，一个叫中国，一个叫俄罗斯。2个大哥那家伙好像趴开明明白白，你都没懂走。所以刚好伊朗外长前一阵子才跟俄罗斯普丁当面讨救兵哦。对，那时候2月23号说救我，救我，就普丁刚才讲说好，我救你。你知道普丁怎么救吗？打嘴炮，就出一张嘴。你说他不是也去接见他了吗？但是完完全全这个握手这个笑容是假的吗？那就北辽钢嘛，我们讲的赔了夫人又折兵啊，因为从头到尾就是俄罗斯有做什么吗？中国好歹派一个815 2艘去那边看一看呢，那俄罗斯什么都没做，所以你看伊朗生气驻俄罗斯大使他直接发文说，伊朗人民永远不会忘记，而且说永远不会忘记什么？谁在此时与我们站在一起？谁跟他站在一起？中国嘛，中国至少有尽力了嘛，有传东西给他了嘛，又有谁选择不作为，翻脸了？他就说你什么都没做，你就看着我在那边打得一塌糊涂。现在你知道中国这时候还落井下石，你知道吗？开始在补枪你看这是中国相关的文章他说防空压入俄罗斯，伊朗一败涂地。中国人不愧是中国人，开始想着要赚钱了。不要买俄罗斯的，买我中国的嘛。你看中国媒体报道说，冲突持续1个多礼拜，令人震惊的是，双边竟然没有一架战斗机被击落，唯一被摧毁的是2架以色列的苍鹭无人机。相较之下，胡塞组织能击落20几架死神无人机。他为什么要去讲这个东西？他的意思说，我中国其实没毛病，对不对？但这个雷达失灵请问一下，这是谁害的？这是俄罗斯害的嘛？因为你俄罗斯就要去买这些东西嘛，对不对？那这个情况是，所以伊朗当初花大钱跟俄罗斯买的雷达，
等同跟瞎眼没两样。对啊，他把所有的坑都往俄罗斯身上推啊！一直说，你看我中国都有尽力了，你看看你仰赖俄罗斯，你买了一堆它的防空什么萨姆300，买了一堆的2式雷达，根本无法侦测到隐形战机，根本没办法机动，全部变成火把。火把，哎，你看这种好朋友，这种兄弟，趁机多踹他几脚。但请问一下，真的是这样子吗？我跟你讲，根本不是。为什么？来，各位你先看这个。这是中俄系统跟伊朗的，我们讲的一个对照表，什么意思？就是说伊朗所采用的，它其实有用中国的我们讲指挥系统哦，对 ，JY10跟JY26这2个它都有使用哦。那这个指挥中共系统，你仔细看哦，特别是 JY26，你知道 JY26设计来干嘛吗？这个叫做警戒雷达 ，JY10叫做防空系统，它是针对隐形战机设计的。代表说伊朗有没有用中国的侦测？有用啊，人家派的是不是隐形轰炸机？是啊。结果你自己也没侦测到，他说不是咱们雷达不靠谱，他开始怪伊朗了。伊朗自己不重用，他说为什么拦截今年不行了？伊朗太拉垮了。美国中东大战得知以色列要搞空袭之后，第一时间就给伊朗通风报信，伊朗做好了防空准备，把全部开机，自然能够打下来啦。这一次不同了嘛，他说这一次是什么？是以色列要突袭，然后呢，美国跟他串通好，所以是伊朗自己拉垮，情报没做好，以为美国要跟你谈判，放松戒备了，所以是伊朗呢。我心想说，你在胡说八道什么啊？你人放松警戒，雷达它会放松警戒吗？雷达会有一个状态是我们讲 nervous 很紧张，还有一个状态叫做 relax， 会有 relax mode 吗？不会嘛，雷达就是雷达，不会跟你讲这些有的没的啊。像是一个武林高手，没比武就被人害瞎了眼睛跟手脚。我讲不是，是还没有比武哦，他就买到了中国的眼睛跟手脚。所以因为你红旗不是也放在那边吗？对，他也有采用你红旗的啊。所以在这个时候，你看哦，反而是当时是不是我们讲的这个，我们讲巴基斯坦跟这个印度发生冲突的时候，每天在那边吹嘘自己的坚持有多厉害，就现在撇得一干二净。为什么？因为代表说双边的军力差距非常大，而到目前为止，你看到这边，你不禁会怀疑一件事情：如果中国跟俄罗斯面对美国现在展现全球宰制的能力，真的无能为力，而所谓的进犯，所谓的包括他们“一带路”的一些梦想，恐怕最后会落成空一场。不是，在这一次伊朗完全投降之后，他们办了一个庆典，来，导播我们看到画面。他们说这个庆典叫什么？叫做胜利的庆典。我心里想，你们真的赢了吗？还是在搞什么东西？这个庆典会不会庆典到最后笑着笑着就哭了？是赵和这一种集权国家向来有一个习惯，什么习惯呢？就是丧事喜办。丧事喜办，所有事情明明打输了，但是或者是明明就让人家觉得说伊朗看起来政权非常不稳，连你的国防的实力都被人家戳破了，就没有想到，哎呀，我们已经停火了，我们赢了，我们有重大胜利，是我们重大胜利。心想说，到底是从哪一个方面看都看不出你的胜利在哪里？正是，这代表什么意思？就是他们伊朗政府要营造出我们赢了这样的一个氛围，所以大内宣，所以丧事喜办向来是这种集权国家非常重要的一个特色。另外一件事，我觉得非常有趣这伊朗的外交部长阿拉格齐在6月24号，他直接就说目前为止并没有任何停火或者是所谓的军事上停止这个相关的行为但是不管怎么样，所以他当时还想继续打下去的。对，他还想继续打下去，但是呢，就是隔一天，也就6月25号，他们伊朗总统这个裴泽斯基安跟泽伦斯基名字有点像，但是态度差很多。他今天讲什么？今天我们在这个伟大民族英勇抵抗下，坚定的意志将被历史给铭记。我们见证了这个因以色列而挑衅冒进所引发的12天的战争画下句点。伊朗从未寻求获得核武器，现在也不会寻求核武器，准备在谈判桌上解决问题。哇塞！这代表什么意思？我投降了，就地区，你知道吗？没有，我们从来都没有核武器，我们未来也不会有核武器。投降了，而且是举白旗投降那事实上，这整件事情就是说12天的战争嘛。那这个大家都在讲嘛。好，那个川普好像在应该是礼拜1的晚上，也就礼拜2第一时间他说不要打了，停战了。东方的标准。对。在我们那个昨天晚上的晚上8点以前就是全部都要停火，就不准再打了。对。结果就在那个倒数计时的时候，没有想到，你知道怎么样吗？伊朗偷偷发射2颗，然后呢，那个以色列说：“你
你不讲武德，你发射。伊朗说哪有，我没有发射。然后以色列又发射回去更大颗，然后你像画面看到，就是以色列打回去，就打回去之后呢，那个伊朗就说，你以色列不讲武德啊，到底谁不讲武德？反正都彼此控诉。但不管怎么样，就是我们在画面上看到的，以色列。趁着这个晚上8点的这个倒数的时间停火时间，他又这个轰炸了伊朗的雷达站。除了轰炸雷达站之外，还有哪里？你现在画面上看到的，它整个伊朗的德黑兰的一个市中心也被这样轰炸下来。那其实事实上，刚刚不是讲吗？就他们本来说停火时间要8点，所以就暮色已黑，等于是在即将停火前，你就故意要炸他，他就是要炸他，但他炸他，所以他们是抓准时间，能炸多少是多少的。以色列还轰炸哪里？你知道吗？轰炸他们的艾文监狱。对，你知道这个为什么要轰炸艾文监狱？因为艾文监狱可以说是这个伊朗这个他们关最多政治犯的地方。他最后的停火时间炸掉你这个，是代表什么意思？而且他还我把你所有目前政治上的议题全部都释放出来。他非常厉害他精准打击到，他只炸了大门，我就直接这些政治犯就出来了。对，他就故意的，因为我就让你自己的伊朗的这一些这个异议人士全部都自由，获得自由之后，从你伊朗的内部来推翻你目前为止的这个政权。所以我觉得以色列有他的盘算之处。那德黑兰的那个居民就说，哇，其实这个停火看起来是好像就暂时已经没有在战火，但事实上这非常恐怖，因为你知道吗？我们随时就在担心战火什么时候会发生，而且除此之外，就是我们自己的内政上的动荡其实也是让人家觉得很可怕的。所以他说停火真正生效前才是战争最可怕的时候。对，所以他们每天都听到砰砰砰的声音。他们惊心胆战的。那现在对那个川普来讲，川普昨天生气了，川普昨天讲出 F 了，你知道吗？那为什么生气？因为他要上飞机之前，川普翻桌了。翻桌，记者就问他，你看这里记者就问他，他就说，哎呀，那个他们不是要停火，现在又有战争，就他直接讲什么 ，They don't know what the fuck they are doing. So hard that they don't know what the fuck they're doing. Do you understand that? It's so hard that they don't know what the fuck.意思有什么？这两个国家已经打了很久，打得难分难舍，打了好几年，打到现在打个龙回回体啊！我这个和事佬叫你们两个都 shut up， 通通不要再讲了，都通通闭嘴。结果后来他们两个就像小学生一样，都是他先来的，然后在这边偷偷，以及老师在处罚我们两个，还在那边偷偷打一下这样子，所以这就代表这个意思。然后显见川普是实在是很不爽啊。那呢，这个川普他也在讲啊，而且他后来就在讲什么？他说以色列你够喽，你不要以为我没有看到哦，你这你现在还在准备要轰炸伊朗，而且你还把这个前所未见的大的这个飞弹还要准备轰炸伊朗，不准，不可以再不讲武德了。所以呢，他现在不是只有对伊朗批评，连对以色列这边也是跟他讲说，好了，你不要再闹了，因为其实川普他有不断的强调一件事情，他是的目的在摧毁核设施，但他并没有要推翻伊朗的这个政权。那但有趣的一件事是什么呢？就是人家就说，美国其实这过去10天以来都是跟以色列逃来暗去啊，都讲的这个表面上看起来云淡风轻，但事实上后面的小动作不多。你说他早就跟以色列预谋好了，是，而且骗来骗去的。而且呢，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10天之内就杀了3次的瞒天大黄，而且都成功所以人家就说他不是要角逐那个最佳和平奖，应该是角逐那个奥斯卡最佳演技奖为什么这样说？他说第一个，事实上在13日之前这个双方已经有一些就是从去年开始就一些战火嘛。他说那个13日以色列发动攻击伊朗举国悲愤甚至这个哈米尼他们都说明明现在这个时间是应该要停火的情况，结果你看你13日你又给我要突袭我，所以那个哈米尼被打的都莫名其妙，你怎么可以突然这样子？而且他们一大堆这个相关的专家和的专家都是在睡梦中，还有在一个状况，全部都被你轰死。所以他快气死了。原本美国说你要跟我谈判。不是在谈吗？你就打来了，一边谈判一边偷打我，不讲武德，说谎他很不高兴。第二个一件事情就川普不是说吗？就说我现在还没有做决定就这个你们这个核设施这个部分，我是希望你们赶快就是完全要那个就是毁掉这个核设施，你们不要再这样子下去那表面上川普看起来很纠结而且一方面威胁这个伊朗要无条件的以一个投降但是一方面又说没有，我们并没有要伊朗推翻伊朗政权的一个想法但是2天之后，他本来说要考虑2周，就2天就炸了，所以后来不是吗？那个
伊朗的人也很生气啊！你不讲武德，你明明说要考虑14天，你2周，你怎么给我缩短成2天？然后呢，第三个他又说了这个什么话？你连那个要出发之前，大家只看到你明明是有13架的 B2升空，就升空之后，大家只看到往关岛的大概6架往关岛这样飞，大家还以为说，他是其实事实上是警告中国就是说他的中国你不要在那边乱搞，就没有想到事实上他是掩护另外的7架，就这样直直的朝着那个伊朗这边飞过来，然后没有任何人知道，甚至连伊朗进去都炸完了，出来之后伊朗也都不怎样，所以呢，光这个短短10天，美国就光是这3次撒谎，说实在的，真的才是重击伊朗，也难怪他们的行动叫做 Midnight Hammer。因为这样看起来，伊朗已经被打成这个样子。我们刚才讲，中国有没有进来帮忙？有啊，他的电子侦察就进来了，但双手投降了，我根本没办法侦察到了什么。现在这样看起来，邪恶轴心真的少一咖了。对，你知道这4个国家邪恶轴心他们本来在俄乌战争当中其实都互相帮忙。对，因为俄罗斯老大哥都讲话了嘛，对不对？所以你知道当初在俄乌战争开始的时候，到最后呢，你知道伊朗不是提供这个俄罗斯无人机吗？对，还有提供这个相关的炮弹嘛。所以你看到这一次伊朗自己炮弹也不够用，为什么？因为先前来讲的话，早就已经提供给他，而且你知道在这几年当中，比如说这个哈马斯的问题当中，那个伊朗它本身来讲也要救到哈马斯，所以曾经也发射了很多无人机，还有很多的炮弹。所以现在来讲的话，伊朗等于是束手无策，他根本没有这个炮弹可以用了，没有飞弹可以用了。那俄罗斯它当然你知道。我都跟你借了，我今天如果够了，我对我不够用哦。如果够用的话，我早就帮你们了。所以其实说真的，普丁是要面子啊，因为他不是说不想帮，是真的没有能力帮了。所以俄罗斯来讲的话，等于说在这个事件当中也看得出来，俄罗斯的确可能库存量也不太够，因为他自己需要用嘛，对不对？对，所以口惠而不实嘛，所以只会讲这个所谓风凉话而已嘛。那伊朗它本身来讲的话，说过往帮助你，那你现在不讲帮助我当然伊朗驻俄罗斯大使馆非常生气啊，给我记着你们这些人竟然在这个时候都没有在帮我，所以以后来讲的话，你觉得伊朗会再帮大家吗？他就不会再帮大家了嘛。所以包含什么北韩啊，或者中国或者俄罗斯，这个伊朗侧心，你知道吗？这个侧心就是代表说，伊朗出了事才知道谁才是我的真兄弟。所以我们知道说这个伊朗这个事件来讲的话，等于是让整个4咖来讲的话就拆伙了，你知道吗？这个打麻将也可能凑不了1桌了，你知道吗？因为伊朗已经退出了，那你3缺1嘛，那你现在俄罗斯有可能什么也途中就会离席了。所以我们说下一个下车的会是俄罗斯。对，你现在北韩呢？你看北韩在这个俄乌战争当中，他提供给俄罗斯什么东西？就是部队嘛，就人嘛。对，人上战场的目的在干嘛？是去赚钱的，去赚外汇的。你这个金正恩来讲的话，派部队过去，其实没有派什么军事武器过去，都是部队。那部队他也没有受到训练，然后被抓了之后，其实他们也是很难过啊。这些被杀的人，基本上都是替北韩在赚外汇的嘛。所以原则上来讲，最后来讲，孤立的就是中国。所以中国就惨了，他今天伊朗进那么多能源，这次没有帮忙他。出了一个电侦传，然后你相关的讯息也没有跟我讲，我就被轰惨了。所以现在川普为什么生气？其实就是在告诉以色列跟伊朗说，不要破坏我的好事。这个在我们学理上叫做 BOP， 就是权力平衡的概念。我留着这2个，以后你们这2个都要有求于美国，对不对？所以美国在中东做老大。那做老大的目的在干嘛？大家都来称臣之后，我全心全意来对付习近平，来对付中国。所以现在来讲，4咖邪恶轴心4咖缺1咖，然后另外1咖微可及，这个就是普丁。然后金小胖躲起来，然后现在最后只剩下中国。那这时候呢，中国可能就被美国盯着打了。国民，我们刚刚特别提到，在 B2这次轰炸前，他进去出来都没有受到任何的损伤。其中一个最关键是什么？刚刚凯恩也有讲，这个行动非常缜密，尤其是什么情报战，在无声无息当中杀的跟什么一样。我们这样来看，我们讲一个轻松面。大家不是很喜欢去有些宗教信仰不是喜欢去看妈祖嘛？妈祖朝圣，妈祖旁边底下有2个人臣一个叫千里眼，一个叫顺风耳。其实这个观念也套用在现在战场上。为什么比如战场上的千里眼是什么？雷达因为现在雷达波一扫就知道说你距离在哪里，然后我要什么时候打飞弹，这用看的，可不可以用听的？可以呀。战场上的顺风耳是什么？就是各种所谓的监听战。那监听战其实广布战很多。那我们刚才讲到说，中国呢居然派的这2艘的情报船去做什么？去要听听什么？听
天上呢有没有飞机的动态，然后呢，这飞机跟机群之间有没有相关的无线电通讯哦，或是说电磁波通讯？其实，在我们谈话的过程中哦，其实这个空间哦。其实充满了各式各样的电磁波啦。对，那各式各样的电磁波，你要去怎么把它捕捉，把它收集，把它分类，这个是一个专门的分门别类哈，这个叫所谓讯机情报哈。那英文来讲叫做 SIGINT， 叫 Signal Intelligence。那SIGINT 呢其实会变成说现在战场上以前我们战场上不是说大军未动什么粮草先行，对，现在不是哦，现在是大军未动，什么先行？叫电战先行。电战先行什么意思？就是说，大家都知道说我们现在要战争嘛，要制空权，要制海权，要制空权、制海权，对不对？这个我们都知道。但是你有没有听过制磁权？控制你的电池的战场，就是说先行控制你的无形的战场。比如你看这么多的这个空间，这么多的电磁波，如果说都让你控制的话，其实你就不是掌握了战场的先机嘛，没有错哦。那回到说我刚才两艘电战船哈，那电子侦察船派出去说其实中国想说去收集看看美国的 B2 轰炸机啦，或是说这些一大群的机群有没有通讯？但是其实美国也很聪明啊，美国知道说你要去监听嘛，其实他们可以从比如说影像卫星知道说这两艘船的动在哪里。所以其实之前我们刚才讲过说居然有六批次的轰炸机呢，从美国本土西岸飞到关岛去，就让你知道嘛。但是呢，我从美国本土东岸往欧洲飞了，我就采取无线电，尽量减少无线电通讯。所以其实美国不怕你听，但是他知道你听，所以他把它误导。所以你看，美国的参谋长就说，我会误导很多措施让你的情报船走到不定期的方向就算你的太平洋有2艘航舰那又怎么样然后你波斯湾呢有2艘电侦船，好吧，那你就2艘电侦船。其实中国呢在亚丁湾还有舰艇因为他们的护航舰艇，但现在不算那我们就单就这个所谓电子侦察船来看就说至少美国在这次的美伊大战中，确实透过情报作为误导这2艘情报船的情报。所以凯恩说的，也就是说，他从地面跟卫星紧紧盯着解放军的军舰。他说真的，你今天去了哪里，我都知道，而且我还故意放一些让你诱导的东西，让你以为飞弹怎么是要怎么样打，甚至我的战机怎么样飞。他根本就是在实战未来打解放军的感觉。对，其实这也是应该说模拟给我们叫中国看就是说，好，你中国胆敢，不管是南海议题啦，或者说台湾议题啦，其实美国就这样演示给你看，就演给你看就说我可以真的叫声东击西我这边放给你知道说我知道你在监听，但是呢我放给你知道说原来我是要从往东边往西飞，但是呢，我是从西边攻过来但是无论如何，其实美国这一招呢，也可以用在整个太平洋地区因为其实美国知道说虽然说中国的情报收集量很够但是它可以通过很多的关系来误导它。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